给他送了一个 pad， 都可以算作是福利。某个人是 A 公司上班 ，B 项目是 B 公司施工，社保在 C 公司交，这个问题按照上市标准理账，老师你认为怎么处理？你这个是有点费劲啊，人在 A 公司上班，然后项目是 B 公司施工，社保在 C 公司交，你指的这一个人同时在这3个公司都有关系，然后你说这个按照上市标准怎么理？这太难了啊，这个太难了，一时半会儿理不完。老师，开票要不要工程部签一下字？开票给政府的发票不要填税号吧？因为政府是没有税号的，对吧？我们所说的像个人啊，像一些行政单位，就政府单位，你不要去填这个税号，它也没有啊，它也没有，除非它有统一的什么代码的那个，有统一的社会信用代码的那个你要填啊，那个你要填。开票最好不要财务随随便便的对外开。正常的一般企业都会有一个开票流程，特别简单，就是你哪个项目合同额是多少，然后呢本期准备收款多少，准备开多少发票，要交多少税，简单的列一个表，业务部门要签字，然后最后是财务审核，然后你再开票，最好不要随便的开，万一这个涉及到虚开，有人签字就有人帮你分担这个风险，否则的话就责任就在你头上了。能不能提供施工企业台账及成本报表？你指的那些台账和成本报表啊，会计学堂会出我的一本书啊，那本书跟今天的内容差不多啊，就我说的这个成本会计啊，成本核算这些内容差不多。到时候那张实操的书、实操的教材后面会把我今天所提到的所有的台账和所提到的表的格式都有。全部都在里面啊，全部都在里面，很多表，大概加起来有40几个表啊，有40几个表，我记得我都发过给这个我们对应的老师，这个学堂对应的老师，到时候这个书会在学堂和天猫上，还有我们的微信公众号上都会那个统一发行，但具体目前的这个时间还没有定。老师，我们公司是新成立的装修公司。现在内外账都是我一个人做，经理这么一说，我都不知道怎么办了啊！不要被老师刚才说的话给完全给吓唬住了啊，给吓唬住了。你的内外账，正常来说，你的外账是算税，对不对？算你的税应该交多少？你的内账应该算你老板真正赚的利润，是不是这个意思啊？这样的话，你的内账不要用专门的这个软件核算的特别的细，你仅仅是一个流水，仅仅是一个普通的一个 Excel 做的账。那也没事，没什么问题啊，没什么问题。如果说你的内账只是补充你外账的不足，那也没什么问题。叫什么呢？没有发票，外账入不了，用内账，老板自己用那个钱给付了。还有一部分那个老板收了什么钱，这个钱也没有什么成本，直接入到老板的账上了，你入到老板的这个个人的卡上了。仅仅是帮他记一个这个流水，那也没事，知道吧？这个都不叫真正的内外账。我说的真正的内外账就是体系一模一样。然后呢，算出来的这个东西，内账算一套非常真实的，外账算一套就是专门骗人的。像那种的账非常完善，而且非常，除非你真的是玩的特别的溜，否则你一个人干这2套账，风险确实挺大的。其实我不是用会计软件做的账啊，我说的是那个，我做了一个叫真账模拟实操。那个模拟实操呢，就在我们的那个学堂上的真账里头，真账实操里头有专门的一个模块，建筑模块里面找，里面有这个有很多，不止我的一个人就有2个账，还有其他老师也有啊，你们可以去尝试一下。如果说还没有进入这个门槛的，现在还在学校的，或者是刚毕业的，你可以去尝试去做一下。如果我们公司挂靠的项目特别多，企业所得税又是查账征收，这样不是很麻烦吗？真是挺麻烦的啊，真是挺麻烦的，这个我深有体会啊。你们公司如果说挂靠的项目特别多，然后你是查账征收的，这个你要算的特别的精细啊，否则你的这企业所得税可能挂靠收的那点钱都不够交企业所得税的。
这个你们自己核算的体系要稍微完善一些，否则的话你是查账征收可能是比较麻烦。我们公司是小规模纳税人，平时的开支都是从法人的账户上支付，保证金通过法人账户到基本户，这样合理吗？应该怎么操作？你们小规模的这个企业啊，平时开支都是从法人账户往外付的话，那你这个往外付有没有取得发票？取得发票要不要在公司的公账上去做这个，公司的外账上去做？如果要在公司的外账去做，那你这个钱你这个钱，老板往外付的这个钱，就算作是公司借给老板借给公司的老板借给公司的，你这个钱最终就是相当于，如果金额小，你拿着发票报回现金给老板；如果说金额大，以后不要这么操作，金额大，让老板把他的钱全打到公司的账户，就是相当于公司向老板借钱嘛。那老板再把这个公司再把这个钱打到那个报销人的卡上就可以了，你就这么操作。保证金你对外交的必须要通过公户必须要通过公司的账户，不要用老板的直接对外打。你公司没钱，我说的就以借款的形式向老板借就可以了，借、银行存款、贷、其他应付、个人。在项目公司筹建期间留有券给施工方，我要记到开办费吗？具体要怎么做？你这是打错字了还是怎么叫留有券？你指的开办费没关系啊，开办费没事。这位学员说了，看到了排了好多课，好无聊啊。我想学习成本核算、会计科目运用，在哪里讲？成本核算和会计科目运用在我的录播课当中都有在我的录播课我说的那2个录播课都有，一个叫建筑工程成本核算，一个叫建筑企业会计核算实操会计核算实操，2个课都有，这2个课都有。你去那个课堂里面有个实操课去实操课里面选择建筑板块，你看到下面有姓林的都是我的姓林的那个课都是我的。工地付机械费可以用加油票来入账吗？你尽量别用加油票，你用柴油票都行柴油机的那个柴油票为什么呢？你的很多的机械很多加的都不是汽油，都是柴油，知道吧？除非这个机械真的是加的是汽油，那你可以用加油票来入账。如果说你加的不是汽油是柴油，你别用这个别用那个加油票。加油票一般车才用加油票对吧？其他都用柴油，你用柴油票就可以入账。小规模劳务分包没有采用完工百分比确认收入，项目刚施工一个月，对方要求提前开具合同全额的工程款发票，但项目还要2个月才完工，这样我们开票时确认收入，当月成本处理是不是要估一部分成本？是的如果说你这个情况小规模劳务分包，反正你还有2个月要完工，没关系，你这个成本发票应该最终也能取得，或者说你是劳务公司的成本，你预估一部分人工是没问题的，你就先估这个先估，你这种情况没问题，不叫虚增成本。但是呢，如果说你这是把这个合同额全开出去的，我认为你不应该确认收入其实你不算作是收入，除非你的钱开出去全收回来了，我估计你这开出去的票他钱不会给你。所以说你为了避免这个季度多报企业所得税，那你就预估一部分成本。新注册的公司如何建账？这是属于涉及到你会计科目了会计科目你这个是不是应该在我们那个建筑施工财税群里头应该有你吧建筑施工财税群里头应该有你，这个应该是刚才你问的你回头我在那个群里面上传过一个那个建筑施工企业的会计科目会计科目，首先你要把会计科目先设好，会计科目设好了，然后你再重新开始一遍遍的去捋你的这个费用捋你的单据，先把这个账号先建起来，
账号先建起来。账号的第一原则就是会计科目要先确定，确定好了之后就是完善你的供应商系统和你的那个客户系统啊，供应商系统和你的那个客户系统。印花税怎么做账？印花税要么就直接进入你的管理费用，或者叫工程施工合同成本里头，要么就直接进入你的税金及附加。这个印花税啊，就是一次性的，你也不用计提，发生的时候直接，比如说管理费用借管理费用贷银行存款就交掉了，印花税就是一笔交掉了。我们6月份成立的公司，在6月份总包公司给我们转了20万的运输费，我们公司在6月份还没有发生成本，这笔款该怎么处理？你这个公司是什么公司呢？他给你转了运输费，你是运输公司还是什么公司？如果说正常的你还没有发生成本，你这个运输费收入怎么来的？你给人家运输东西了，你肯定是有发生的柴油啊和这个汽油啊什么这些，你对应的应该是有的吧？人工啊什么那些费用应该都有。如果说你能取得对应的发票，你可以先计提成本。不，如果说你这个20万就没有成本，那你不能随便计提啊，你不能随便计提。你进行账务处理的时候，这笔钱你可能要先交增值税，但是你先别确认收入啊，你就记录预收账款，先别确认收入。你先交增值税，你别交企业所得税，你就零申报就行了。那项目经理自己垫付工程款、保证金之类的，也从公账上走，可不可以？也作为你们公司向项目经理借钱，可以。这个保证金是必须要从公户上走的，大家一定要记得，不要从私户上走，除非对方极其不正规，才会接受个人向他们公司打的保证金。你比如说我们公司，我是从来不收那个个人给我打的保证金的。如果说你个人打进来了，你要让我退回给你，很麻烦，你必须要出具证明你这个人是你们公司委派的，专门负责这个投标事宜的。要怎么样做出很多的保证，我才会原路退回给你，我也不会退回给你公司，因为这是某个人给我打的钱。对，你直接在那个课程当中搜索我的名字，或者你就搜索林老师，可能就会跳出来这个课啊。这个很多学员后来听了我的课之后去搜索的时候都试过了，我自己没试过啊，我不知道，你们可以去试一下。我们前期是小规模收到工程款分包，因为我转为一般纳税人，开了3%的税，所以要把收到的分包款打回给对方，然后再从他们老总的私户打过来，这应该怎么做？借银行存款、代预收还是其他应付款？我先看一下，我先理解一下你的前面所说的，你是小规模的时候，你收到了一笔工程款。然后呢，你又开不了3%的税，所以你要把这部分钱还给他，对吧？你要把这部分钱还给他的时候，你别记预收，知道吧？你记了收款，你就不能把这个钱还给他了，你就记其他应付款，这相当于一个借款或者叫往来款，知道吧？然后呢，原路打回去。这个但是你打钱得有依据啊，他为什么打了一笔钱给你，然后你又把这笔钱打回去了？是做一个短期借款还是往来款协议？这个你们一定要有个由头啊，有个由头，不能随便的一笔钱打进来，一笔钱打出去，然后科目余额为0平了，觉得这个账就做平了。要记住，账不是说余额平了之后它就叫平了，知道吧？你这个原因打进来的钱打出去钱得有原因，要么你就做往来款，要么你就做借款，短期借款协议。公司新开需要购买哪些账本和凭证？现在的账本和凭证我们一般都不买吧，我们都是直接从软件上直接打印啊，我们的凭证也是打印出来的，记账凭证是打印出来的，我们那些账本都是从我们的软件上导出来打印出来的，基本上应该很少有企业还在使用手工账吧，反正我是从毕业之后进公司进企业，我就没有再
做过这种手工账啊，说实话就在学校的时候，这10年前了，这个在学校的时候做过这个手工账啊，就在贴单子啊什么之类的。到单位之后也贴过单子，但是呢，这个记账凭证和账册都是打出来的，明细账各种银行明细账啊，什么明细账都是打出来的，没有说去买回来自己手填。挂靠我公司，工程款已经打到我公司基本户，这笔款如何付给对方？这前面我说过这个问题啊，我说的这种钱尽量别扣下什么费用，直接打给对方。你怎么打这笔钱都有问题，都会有问题啊。从资金流和业务流上看，除非别人挂靠在你们公司，以你们的公司名义对外经营的，他再跟你们公司签一个分包合同，然后呢给你们开分包发票。这个当然我说的是虚的，实际没有成本，只是为了把这个钱拿走，开一张拿走或者材料拿走，这是一种方式。还有一种方式就是什么呢？这个过程当中压根就不把钱给他，他想拿走钱，你要扣下剩余的做报表的时候，你应该扣下你的管理费和一些质保金作为利润留下，就是你的这个利润表当中，其中一部分是他的管理费，是他的一些质保金，剩下的钱全部给他做进成本，他要想把这个钱拿走，拿发票来。我看过你讲的所有课程，根本找不到。你指的找不到什么呀？找不到什么课？我们是一家刚成立的建筑公司，购买了几台电脑，单价都没有超过5000元，直接进入管理费用，办公用品对不对？不对。我前面说了啊，单价不超过5000元的，不是说你直接进入管理费用，是说你进入固定资产之后，第2个月折旧的时候可以一次性折旧进管理费用。我没有说你不进固定资产，这个一定要明白啊，大家一定要明白这个政策，这就所谓所说的成本费用核算不准确。首先你购买的是固定资产，你就必须要进固定资产这个科目。我所说的是5000元，单价不超过5000元的，5000元以下的可以一次性折旧进管理费用，那就是第2个月折旧的时候100%折旧100%折旧。这位学员说的8513快学完有我的课，我说了，我讲过直播课，也讲过录播课，直播有回放，录播课有2个，现在有3个了有3个，那个因为是模拟实操，然后就是一个小视频几分钟，就这个分录怎么做，那个也算作是一个课吧，但是其实都跟前面一样，主要是其中一个叫这个建筑企业会计核算实操，还有一个叫建筑企业工程成本核算。这2个课，一个是13节，一个是17节，你们可以去看一下。2017年第2季度企业所得税申报时，可以用2016年的亏损弥补吗？可以，5年以内。挂靠账的账务处理，这个一时半会儿说不完一时半会儿说不完。我说了，你可以去学堂里面的那个录播课当中找齐老师、齐红老师，还有那个方老师。我的课当中没有详细的去介绍这个，他们的课都有很详细的去介绍这个课。公司新成立1年内需要交工会经费吗？如果不交会怎么样？工会经费跟你公司成立多久没关系，工会经费是根据我们的工资薪金总额来交的，那个来计提的，一般计提2%，这个跟公司成立多久没关系，你不交会怎么样？我没有试过，不交。如果租赁机械柴油费可以入账吗？可以，你机械的这个租赁的这个机械，你签合同了吗？如果说你签了合同，并且没有在合同当中约定这个租赁费包括哪些，那也就意味着有可能你这个柴油费就是可以属于价外费用。我租费是租费，对吧？我这个消耗的柴油要我们自己承担，那你这个柴油就入账就行了。甚至你可以在合同当中明确约定柴油费由我们自己承担，然后你就可以入账。借工程施工合同成本、机械费、贷银行存款。
哪些合同要交印花税？严格来说，总包、分包，你所有的供销合同都要交印花税，但是实际在操作当中，总包和分包的合同必须要交，其他的材料的采购的合同，你可能可以缓一缓。本月增值税需要计提吗？如果需要计提，做会计分录应该怎么做？真正的其实严格意义上说，增值税不用计提不用计提，只不过现在去年2016年22号文去年年底12月2号的时候发了一个22号文，关于就财政部发了一个这个会计和增值税会计核算，里头说过科目有个叫代认证、应交税费、代认证进项税额、代转销项税额，这有点类似于计提，指的什么呢？代认证的时候是你取得了进项发票，但你还没有认证，价税分离的时候先进代认证进项。销项也是一样只有你采用这个确认收入的时候没有开票确认收入的时候没有开发票，就指的是不以开票作为确认收入的依据，一般指的都是那种建造合同的那种，可能才要用到代转销项，也就所谓的叫计提。就我说的借应收账款、代工程结算、代应交税费、代转销项税，这有点叫计提，但实际呢它跟计提不太一样这不叫计提。这个关于增值税详细的核算，我希望你去听一下我的录播课，我的录播课有专门一章节讲营改增的，专门一章节讲这个怎么核算的，非常的详细，其他老师也有课非常的详细。租老板的车零税金行不行？不行，零租金，所有的加油费和汽车修理费、过路过桥费、停车费这些费用你可以入账，但是不允许你在企业所得税前扣除。这个你可以去看一下宁波国税局、新疆国税局、河北国税局等等这一些国税局在2016年还有包括今年都发过一个文说过这个之前发过，今年也有一些地方的这个国税局发过关于私车公用的私车这个公用的应该怎么操作，税务局算你合规，你可以随便去百度一下私车公用，都有很多的信息，只有有偿租赁协议才可以无偿租赁协议不行。小规模劳务公司开具合同金额的劳务分包发票，项目还有2个月完工，单月开票如何确认收入？我刚才前面的意思我是叫你不要确认收入，其实我是叫你不要确认收入，但是说你开票了，你是以开票来确认收入的，你以开票金额确认收入，然后呢你预提成本，你只能是这样，你交了企业所得，交了增值税，你就别再交冤枉的企业所得税了，因为你毕竟是提前开票。但是还有一种方式我自己没有手动的去操作过，因为没有开过这种发票，就是我这个月先开不征税收入的发票，就是大家见到的税率栏是星号的，没有税，也就是我不交税，我先给你开的就是预付款的发票这个详细的你可以去咨询一下你的专管员，我开这种预付发票我不交税行不行？如果是这样的话，你就不用确认收入了，你仅仅是开个发票。挂靠项目工程款入账，项目经理到公司拨款，他的管理费用可不可以叫他交现金，就不从他那扣了？你交现金，你以什么名义收关键是你指的就是平时他花了钱你帮他垫付了，对吧？是这意思吗？就是项目经理报销了，然后当时呢相当于他还没有钱入账，然后你先帮他垫付了，对吧？如果是这样的话可以，就相当于你平时给他的那个钱类似于一个备用金的这个意思，相当于借给他，但是你当时如果是以报销的形式报给他，那就不行了，已经相当于报销走了，你只能从工程款当中扣。如果说以后再出现这种情况，就相当于每报销一笔，相当于他再借一笔那个备用金，但是呢这样特别麻烦，你还是要么直接借给他一笔备用金，要么就是他花了这个钱你帮他垫付了，你就从他工程款当中给扣下来就行了，这部分钱扣下来不让他花。水利建设基金计提依据是含税收入还是不含税收入？水利基金一般是不是在西部才有在西部那个一般它都是按含税算的，就跟预交的这个企业所得税一样，
不是含税啊，就是不差额征税啊，不差额的那部分，就直接按总包发票是多少，按这个应该是不含税的这个价款啊，不含税的价款，就跟那个预交的企业所得税一样，不含税的价款来收的啊，不是含税的，是按不含税的价款来收的。餐厅购买的液化气放什么科目？你直接放在我刚才说的合同成本当中的其他直接费就可以了啊，放在其他直接费就可以了。建筑企业的所得税若是核定征收，那么征收率怎么核定的？这个征收率我以前在直播课当中说过啊，税务局随心所欲定的，他觉得你的利润率有多高就定多高，他的理由就是行业平均税负啊，知道吧？行业平均税负，服务行业送的现金券要怎么入账？你只送给别人还是收账啊？这个不同的是不一样的。今天太多问题了，我们时间也到了，大家没有问完的问题，回头可以在我们的建筑施工财务群里头可以接着问里面有王老师和我给大家回答这个问题。然后呢，如果说还没有报名的学员，抓紧时间找你们的老师报一下名，然后学堂里所有的课你都可以听了你不用这么纠结不用这么纠结其他的问题今天就暂时到这了啊。这个群你可以问客服可以问客服，这会没有登 QQ， 我不记得那个群号了，大家可以问一下客服，里面应该是能问到的，我们那个建筑财务群。好，今天晚上就到这里，谢谢大家，谢谢。